我们现在来到的是位于我国西北戈壁上的一片炮兵的训练场啊，今天我们将会在这里进行实战。这里有150毫米车载加榴炮呢，射程远、精度高、威力大，而且呢，信息化和自动化的程度啊非常高。但是呢，列装新装备啊还只是第一步，更重要的是让新装备具有战斗力。 我们现在来到的是位于我国西北戈壁上的一片炮兵的训练场啊！今天的军武零距离呢，我们就来见证这样一支刚刚列装新型车载加榴炮的单位，如何走出他们让新装备形成战斗力的关键第一步。 东部战区陆军某炮兵旅的驻训场，新型的车载加榴炮和它的保障支援车辆一起在这片戈壁滩中的车场整齐地停放着。战士们正要利用实弹射击前的一点时间，对装备进行必要的保养工作。这毕竟是他们第一次把新装备从炎热潮湿的南方拉到已经显露出初秋寒意的北方。明天。 这些车辆要全部机动到阵地上，参加首次间接瞄准射击训练。事实上，在进入靶场之前，这些车辆通过铁路机动跨越大半个中国来到这里，又经历了高速的公路机动。可以说，在这场长途奔袭之中。 车载加榴炮体型轻便，综合机动能力强的特点，展现的淋漓尽致。机动了2000多公里过来了，我们也是新装备第一次，我们自己操作它上平板。应该说一个过程呢，应该说在我们地方的大力的支持下，应该说我们的装备还是很安全顺利的，一路过来都是很顺畅，都非常不错。应该说我们从全过程，习主席对我们讲的全域作战啊。 应该说基本上都行了。我们2000多公里在全国，应该说到哪里都没问题。整个车队进入预设的训练阵地，射击准备工作就立即展开了。战士们为加榴炮解开炮衣，打开车尾的大架，仿佛为一位马上要上擂台的拳击手疏松筋骨。我们看到这些车载加榴炮呢，已经陆续进入到阵地啊，展开射击前准备工作了。 这是这支部队呢第一次啊用我们的新型的车载加榴炮打这个间接瞄准的科目，所以呢它还是处于在一个练习和掌握新装备的阶段。所以呢，哎，我们不要急，我们要稳，要把所有的动作呢做到位。这就意味着什么呢？意味着一些基础性的工作还是要做的，比如说挖这个蛀虫坑。这个技能我之前是学习过的，所以呢我可以给我们这个战士打下手什么的，是在这挖吗？底有点硬是吧？ 我听到这奇特的声音，就觉得这事情不简单。怎么现在挖坑连镐都不用了吗？之前班长教我的可不是这样。细镐，细镐。对。来，我们让我们那个摄影师过来看一下啊，就是刚才在不到这个2分钟的时间内啊，我们班长就用这个叫细镐是吧？啊，就把这一片的这个非常硬质土地全都给打松了，是吧？ 就打成这个效果，我能试试吗？这个，按住这个就是开始打了是吧？好，我把这个头往下面，就往下打就行了是吧？看着硬质的土地，
在尖利的镐头冲击下分崩离析，挖坑突然变成了一件让人心情舒畅的工作。即使是我也能在三五分钟里在这种土质的地面掏出一个坑来。当然筑出坑对形状和尺寸还是有很高要求的，班长又用锹修理了半天才把我挖出来的坑修到标准的形状，加榴炮才把大架稳稳地放了进来。这样减轻操作负担又提高效率的创新设计在这门新炮上可不止这一件。比如过去的火炮进入阵地往往需要有引导人员拿着小旗在车头前跑，这是为了让炮在进入阵地后具有一个初始的方向，大致对准要射击的目标。但是这次在阵地上我就没有看到这样的引导人员，车辆都是自己开到位自己对方向，原因就是这些炮车自己都带了导航仪，驾驶员在车里看着导航终端不仅可以行军指路，而且可以根据预先设定的数据在停车的时候就把车头朝向调到一个合适的位置上，整个过程一气呵成。除此之外，卫星导航的应用还大大简化了射击准备的过程。比如炮兵射击往往是群体行动，这么多炮同时射击，我们肯定希望所有的炮弹都能落到相对集中的区域里。但是我在现场可以清楚地看到，这阵地上的炮分散在数百米的范围里，而且地形还是高高低低的，位置千差万别。那么他们要打击目标点的话，理论上每门炮的瞄准数据都是不同的。所以在传统的炮兵阵地上，这堆炮里就得有一门炮做基准炮，相当于队列里的标兵，大家的瞄准点都得向他看齐。然后他各炮根据基准炮的组员，然后算自己火炮的组员，然后你还要给他校对，很麻烦，程序很繁琐。现在我们现在有这个北斗，通过北斗寻北，然后自己给自己定火炮坐标跟那个航向角，组员下发就直接下发到各炮，各炮完成调炮就相当于射击准备就完成了。我看我们调炮也是一键调炮，对对，按一下按钮就可以了。这样就相当于我们作战准备时间就大大缩短。对对，大大缩短了。而且这些射击数据都是通过指挥系统直接传送到各炮的操作终端上，而不是像传统的炮兵靠电台里一个数一个数的用嘴报过去。缩短时间的同时还减少了人为错误的产生，这就是信息化对火炮战斗力的提升。现在炮班的战士们正在练习火炮的瞄准操作，与此同时炮弹也到场就位了。这就是我用尽全身力气都抱不稳的弹丸，不过今天这都是装了火炸药的真家伙。现在我们看到战士们正在做这个射击前的弹药准备，我们来看一下啊，这是我们155毫米的这个沙包弹，那么现在拿起来这个绿色呢就是药筒，这个棕色呢就是弹丸的部分了，90斤的弹丸哈。对，那大家看现在大家搬运这个炮弹的时候呢还是相对安全的，为什么呢？因为炮弹这个引信还没装，这引信在哪儿呢？哎，这个就是装我们引信的这个包装盒啊，我们现在还不能把它打开，因为射击呢还没开始，所以呢要把它集中存放在这里，等待射击开始的时候呢把它装到炮弹头上，这样呢这就是一发可以激发的实弹了。大家看我身边这个啊，非常厚的这个水泥墙，这个呢也是我们落区的靶标之一，它模拟的呢是一个具有这个射击孔的坚固的地堡。是的，我们现在这个实弹射击啊，不仅仅要打地上的这种十字靶标啊，这样的这个实体靶标呢
不仅可以验证我们射击的精度，同时呢可以测试我们炮弹这个杀伤能力。当然在这么远的距离上打这样一个小目标还是有点困难的，所以呢我们的炮兵在打击这个目标的时候呢会使用一件特殊的武器，它的名字呢叫做激光墨制导炮弹。大家看我前面这边有一个木板，那么在炮弹飞行过程当中呢，我们的照射设备会往这木板上打出一束激光，来为空中飞行的炮弹呢指明方向，来实现这种误差达到米级的精确杀伤。关于激光墨制导炮弹的使用我们稍后会再说到，现在我们要马上赶回射击阵地上了。在回去的路上我们发现发射阵地和目标区之间不仅距离远，而且中间还隔了数不清的山头，也就是说从阵地上不仅看不到目标，炮弹还要越过群山落入目标区域。你中间呢隔了很多山啊，按照我们作战的时候来讲，底下的这个都是我们的合成部队啊，我们合成的作战的这个战斗队形都在这个弹道底下。我们炮兵啊打箭瞄才是真功夫，是吧？直瞄啊就像坦克打靶一样，和打枪一样，你要是看到哪里要打到哪里，是吧？这我们炮兵啊箭瞄射击做到精准射击，那是这才是我们炮兵真正形成作战能力。在射击阵地上，战士们拧开保存引信的小罐子，为弹丸完成射击前的最后一道程序，然后把它搬到自动输弹机上张弓搭箭，接下来就要看能不能把这门新晋战神打响打准了。好的，我们现在这个射击的训练任务呢马上就要开始了，在这个正式射击开始之前呢，我们这几个炮呢要有发这个温炮，温炮的过程当中呢，为了防止这个出现意外情况呢，我们可以看到有些这个我们的炮班的这个成员啊都躲到了后面这个掩体当中，开始几发的激发呢都会在稍微远一点的地方通过这个拉升的方式来完成。要打了要打了，这个五号炮离我们这个位置还是非常远，但是我觉得这个位置都能感受到这个炮弹激发时冲过来这个气浪。经过几轮的发射后，战士们就可以按照操作规程在火炮旁边进行发射工作了。这也就意味着接下来的射击会对他们每一个岗位的操作动作以及指挥员的指挥流程进行检验考核，看他们如何能够将火炮本身的性能发挥出来。利用这边火炮射击训练的间隙呢，我们来给大家介绍一下这个炮兵身上穿的这些装具，这些装具呢现在就摆在了我们的面前。首先是这第一个炮兵专用的头盔，我摸了一下，这个是开弗拉防弹的材料做的，它可以防止这个炮弹的破片呢对我们战士的头部呢产生伤害，因为我们炮兵阵地啊往往要防止对方的这个炮兵对我们这个反击。第二件装备是这个，这是一个背心儿，它的全名呢叫做防弹防震背心，它除了可以防止这个炮弹的破片对人体的伤害以外呢，还可以减少火炮发射时的巨大的震动对人体的影响，所以呢它也是保护战士生命安全和身心健康非常重要的一个装备。第三个是这个，
石英降噪耳机，这个我们在一些这个枪械的射击场也可以看到。那么它在炮兵的射击场呢，哎，它可以保证炮班成员之间的这个相互的沟通交流，同时呢也可以减少火炮发射时噪音对人体的这个听力的影响。所以呢，有了这三件装备啊，不仅能够提升我们炮兵训练的安全性，同时呢也可以提高我们炮兵在战场上的这个生存能力。通过几轮的练习和测试，每个炮班都展示出了对新型火炮操作技能的熟练掌握程度。不过今天射击训练任务的目标还不仅仅是这些，在指挥部的调动下，所有火炮临时调整射击阵地位置，这意味着他们要在短时间内完成火炮的撤收和展开，并重新瞄准调炮。而接下来将进行的是多炮的齐射，这更是对火炮之间的协调统筹提出了新的考验。二炮不需要。震荡波要把我脑袋射穿了。在发射阵地上都如此震撼，我难以想象在落区的那些靶标面对漫天飞舞扑面而来的炮弹要经历怎样的暴击。还好我们不用靠想象，我们可以通过靶场观察哨的镜头来看看这场钢铁暴雨。随着时间的推移，天色也渐渐暗了下来。在低能见度甚至夜间进行射击，也是这次训练的重要内容之一。有的时候是从凌晨开炮，从晚上打到白天，这也是夜战，也是我们解放军的一项基本技能啊，也是我们的强项。夜间射击呢，我们最大的考验还是在观察所，这个对目标的观察校射，应该说阵地操作这一块，只是可能是会稍微影响一些速度。其他的应该问题不是很大。要解决这个射击观察上的困难，其中一个手段就是靠各炮之间的配合和特殊的弹种使用。整个阵地上的几门炮被赋予了发射照明弹的任务，他们将为前哨观察点点亮视野。那我现在呢，我们这门炮呢有了一个新的任务啊，就是要向这个目标区域呢打照明弹啊，为后续的这个打击呢和观察呢提供一个可视的条件，照明弹，特殊的弹种。出现了一颗闪亮的星星。那么通过我们的这个照明弹照射前方的目标区呢，我们前方的观察点重新修正了这个目标的坐标位置。我们现在所有的火炮要进行一次齐射啊，要给这个我们的目标区带来一场钢铁和火药的暴雨。夜间的这个能见度会相对比较低一点呢，我们在白天使用这个红旗来做这个发射信号的这个方式可能不太管用了。我们现在看到啊，那个炮长手上拿起了这个红色的灯柱啊，这就是夜间的使用的指挥棒。我在这边呢可以听到我们这个阵地上啊传回来的这个自动输弹机发出的推送弹丸的一个声音，以
及这个战士们把这个药桶推到炮膛里之后，啪一声非常清脆的这个炮门关闭的声音。第二天一早，我们就赶赴靶区，去看看被炮群齐射洗礼过之后，靶标会是个什么样子。到了现场后，靶标基本上就是这个状态。我现在就站在一个我们射击完成之后啊形成的一个坑里边，这坑呢看上去不是很大，但应该是昨天晚上下的夜雨给冲塌了一部分，但是呢有点深，大概得有个将近80公分的深度吧。因为我们这次打的时候呢使用的是叫预制破片弹啊，它跟我们这个打碉堡啊这些坚硬目标的攻坚弹还不太一样，落地就会爆炸，所以呢形成的弹坑呢也不是特别的大，但是这样的弹坑呢遍布在我周围这个不太大的这个区域里有好几个，往前走还有一个，这个应该也是射击后我留下的啊。我在这儿还能看到几片这个炮弹弹片，我给大家看一下，这个就是我们预制破片弹啊，它爆炸之后会形成大量这样的弹片的，用这种弹片对这个敌方的有生力量进行杀伤。上面我们在这儿呢看到了一个啊，应该是被摧毁的这个工事的遗迹，大家这边看一下啊，这几个明显应该是用这个白色的编织袋，当时用沙土堆起来一个工事，但是现在呢，就变成现在这个样子了。而且我发现这边，这个应该是山体，它岩石被这个火炮爆炸之后留下的这个非常新鲜这个碎块。石头都给炸碎了，所以我们想，以前很多战例说，炮战如何如何激烈，把这个山头啊，高度削掉了几米。现在看，应该都是非常真实的描述。对了，您可能还记得，我们之前去看过地堡靶标，他们的结局又如何呢？因为下雨啊，有的地方我们实在过不去了，所以我们找不到那天我们拍的那个地堡。但是在路上呢。我们看到了一个被击毁的这个地堡，我们过来看一下哈。哇，首先我们凑近看一下，这是确实是一个非常厚的钢筋水泥筑起的这个坚固的工事，但是呢它被这个炮弹啊一炮洞穿，留下这么大一个洞。在这儿我们可以感受到这种大口径的火炮和这种精确制导的能力结合在一起，能在战场上产生多强的战斗力。不过后来我们听战士介绍，这次的墨制导炮弹并非来自于新型的车载加榴炮，而是由一位老将带来的。是的，66式152毫米牵引式加榴炮，其实也和刚刚入伍的车载加榴炮一起来到了这座炮兵训练场。虽然它的性能比不上全新的装备，但在把职责交给先进的新装备之前，这位老战神依然和战士们一起奋斗在练兵备战的第一线，依然在戈壁滩释放着震撼人心的怒吼。从
从部队的这个操作啊，包括这个最后这个弹道的性能，包括对目标的设计的效果，应该说都是非常好的，还是很喜悦的，很高兴的，是吧？我们部队打完了之后，确确实实就是完全掌握了这项装备，是吧？就像掌握了一项技能，是吧？这个应该说收获还是很大。完成了第一次射击训练，靶场又恢复了平静。不过相信这样的平静也不会持续太久。在加快转型发展、建设新型炮兵的征程上，这些战士即将展开新的冲击。更多的信息化的侦察手段，更加先进的打击手段，更加灵活多样的战术安排，都将在这里